喂，你家几单元呢？二单元，几楼？3楼。东边那门。东对。那我现在在这儿呢，这敲门没人开呢。我打个电话问一下。啊，你家是不是有个小狗？啊，对啊。那狗叫唤也没人开呀。你看看。行，我马上。看看搁这儿能连上他家 WiFi 不？这个是连通的，这个是连通的，应该好像。这个腾达不对，我记得他家那时候是买的 TP 的 ，TP 4580，这个好像就他家的，路由器复位了，这是。哎呀，我查一下账号和密码吧。这个应该就是他家的。喂，你给我查一下子，他家的宽带的账号和密码。对，把他账号密码给我发过来。你家那路由器是 TP 的不？对。你家那路由器复位了，怎么整的？你自己摁这钮了吗？或者搁这里复位了吗？摁这个。啊，这个钮或者就这里头小钮。摁这个。摁这个了。摁这个了。你这个路由器现在复位了啊！我不知道是你自己摁的那个小钮那个复位的，还是说它本身有问题。反正现在是就是说，一个是你自己碰到后边那个复位钮了，一个是说就这个路由器有问题啊。下回你就是说，你那个你买这路由器不能有说明书吗？一会儿你找个纸找个笔，我把你账号和密码写下来，完事下回要是再出现这种复位的情况，你就自己设一下子啊。看到没？你家这个 WiFi 这个 TP 这4580是你家的吧？看到没？没有锁了。你看别人家这都有锁头，看到没？没有锁头就证明你这路由器已经是复位了啊。下回就是说，那就如果就是说再没有锁了，你直接就是照你那个就是你买路由器它有个说明书，照那说明书，我给你个账号密码，到时候自己设一下子啊。你找个纸找个笔吧，我把账号密码给你写下来。这个是这上面这是账号，底下这是密码啊。完事你瞅着就是进这个，到时候你的手机连上之后，就是这个4580吧，你点一下它之后，等一会儿，它自动就弹出来一个设置页。正常这个头一个设这个密码呢是路由器的登录密码，这个你可以随便设。我一般设都是一般家都是1、2、3、4、5、6啊。你也可以设这个就行。你要是自己设的话，你一定要记好了是什么数啊。确定之后，完事之后它就会让你输入那个账号和密码了。输入账号和密码吧，账号就打上边那个就行，大写的啊。下一步这个就是输入密码，就是 WiFi 的密码。你那 WiFi 密码是多少？这就完事儿了。完事儿之后你就可以就是重新连。对，搜出来的，没错，连别人家。这个4580。你家装的多少兆的？50。上回交费是什么时候？去年4月份。去年4月份的啊，今年再交费的时候就变100了啊。现在50给你测的是56啊，今年再交费直接就变成100的了啊。完事账号和密码留好之后，完事下回就这么再出现没有那锁头的时候就这么设就行了啊。人们，宽带是你家报修不？哎。又没有呢，信号。先看看什么情况。那阵我告诉你得重启路由器，重启了是吧？啊，重启了，换我纸。你看，没事，不用回去。没事。光猫。这样的坏人不能玩。等我看看这指示灯，这有点瞅不清。网口，
光毛没，瞅这边瞅着是没问题。这是路由器啊。我也不知道啊。刚那阵儿，我看他拔的这个黑线，对呀，他是拔了。是拔的这黑线是吧？对呀。嗯。拔那个呀，中午回来3点钟回来，中午就没有网线。早上还有一个。我连一下看看吧。呀，水星呢？你这不小米的吗？啊，是水星。不知道我也不你这密码是多少啊？早上用了好使，中午回来就不行了。中午跟你回来进屋了，我说这没网线呢，我咱家后院你就有，我上人家看就有。我说咱家这可能来病了，我说赶紧给你打电话看看。重启那还不好使。没有这个网线都蒙了，这电视都不爱看。玩习惯了。咱爱玩快手呢，你这爱看那快手。哎，现在不管年轻的岁数大的，都爱看这玩意儿。进屋就看那手机呀，哎呀，他说这也不好使呢，我说那好没网线了呗。哎呀妈，我说网线不好使了呗，那年才有一回不好使，不是，去年有一回不好使。等会儿先看看啥毛病，完再说。啊，我说你不找咱也不明白呀。好使了。你刚才拔的是这个吗？我哪知道啊？我来看咋的了？完他说的，他拔，他说不行啊。那他没在家呀？没在家。那拔这个，那我现在拔完就好使了。你试试。没有网线。哎呀，WiFi 没连呢，你看看，这上面不有一个那啥吗？就那符号，你看我这上就是这个。这就是没连 WiFi 啊，那怎么整啊？怎么能连？那人家也没碰这个呀。我进屋就合计这没有这个 WiFi。那你现在你看这就是你的设置打开之后就是这个这个头一个你看写着未连接嘛，这是没连。这水星这是你家这个，你点它，连接。正连接，这不现在已经连接上了吗？网络质量好了吧？这回你再看快手。我就看快手的。对，你看这。你看这不就来了吗？对呀。这上面不有这符号了吗？上面有这符号才证明连网了啊。对呀，现在我说那没有呢。没有这个是你手机没连，有这个上不去网呢，你就把这个。我从来我也不开网线啊，也没有那个没。那指定是还是说是不是有问题说到骨头了？不知道啊。那正常来说他自己他应该连上的。进屋就开这个，回家出外头我也没有网线，不连网。现在都好使。外网不连呢。现在好使，你看这不都。就是没告诉你们，这个我就再跟你说一遍，没有这个的时候，就是进入这个设置重连，设置头一个重新连接你家这个。如果说有这个东西连接着呢，到时候你也进来看看它有的时候写着已连接，后边写的网络质量，你看网络质量好，这是没事儿。要写的是网络不可用的话，你把这个就这根黑线啊，别的别放，就拔这根黑线就行。那我就不知道了，刚才我就拔下这个就插上了，别的也没用，完事儿把这个插上之后，完事儿等个1分钟左右啊，等个1分钟。那这就是嘛，等完了也没好使。你直接拔下来，灯灭了，直接插上就行。插上之后等1分钟啊。正常是吧？这个两边常亮，中间闪，这是正常。对呀。这就证明线路没事啊。对呀。俺俩都有手机都看这个快手吧，看为啥有时候我的手机它怎么就卡呢？你手机卡，他手机不卡呀？有时候这个卡，有时候这不卡呀。你把你手机关了重开一下试试，看行不行？是吗？完，另外一个呢，这个路由器吧，就是用一段时间，可能就会出现卡慢的情况。你也是，就是说，比如说你用卡了，就是说等老半天才过来，老半天才过来。但你看你俩手机都是不是这样？如果俩手机都是这样，你也是把这个黑线重启一下，让它重启一下点，那会好一些。如果说你手机这样，他手机不这样，那你就把你手机重启一下点。对，因为说这个东西吧，隔一段时间就需要重启一下，因为说这个路由器也是属于老路由器了。最刚开始对，你这还行，不是太老，但是也不新了。到时候反正就是说不行的时候就把它拔了，重插一下子，重启一下子。至于说你家老爷子怎么动的，我就不知道了。反正我来是。他也是拔，我在他家我就没爱动了。反正我刚才就是拔了一下再插上，他就没事了。完事到时候你家那人回来，到时候看好使不好使也给他重新连接一下这手机啊。行，那走了啊。谢谢。哎呀妈，不好意思插你。没事。哎呀，这不会呀，岁数大。对，这回下回再出毛病你这么操作，你别老爷整了，是不是？刚才他拔错地方了，或者怎的？
啊，行，走了。哎，宽带是你家不？对呀，哎，啊，现在好一点了，现在。好了啊。我整的，你给我借你。不是，你现在能用不能用啊？现在我能用吗？能用那就那完事儿呗。你咋整的？啊，你咋整的？就是你告拔了以后哈，啊，不那个，你看我应该换吧，就这么，那你这，就这么近点，不，没事，找吧。这么干啥？干嘛？这不告我哈，谁告我这个？对，以前我跟你说过。对啊，你看啊，这把这拔了，看没？对呀。啊，哎，等会儿我看是哪个？对，黑的。你现在不用拔，现在好使就不拔它了。拔完哈。对，因为说你这个路由器有点老，它布林它可能就会出现那种网慢或者是卡壳的情况。今天上午哈，早上挺好哈。哎，一上午哈，就是到刚才能有20多分钟吧哈，就好点了啊，就好点。以前这根本没有。这你说我得换个这个，最好是换一个。哪有长的呢？你找你儿子买一个呗，你儿子不是他明白这玩意儿，他是他明白这玩意儿。对他以前整过这玩意儿是吧？对，你这不叫他给你买一个换一个就完事儿了呗。就得往上换个大的吧，换一个好点，这个就是老了，这老式的了。老了之后就时间长了，它就出现网慢，或者是干脆就上不了这么情况。对，和我这个。哎，完事儿到时候你把这个拔了，再插上，哎，它就好使。等一会儿插上之后，等一会儿它就好使了。就买个这个呗。对，网没事，它就这东西有点老。现在你什么是老？现在来说都100，你现在我这今年交是100兆啊。100兆的，那你叫他买个1000兆版的。啊，买个1000兆版的。买个1000兆的就。对，买个1000兆版的。啊，就这玩意儿是1000兆的不就完？对，买个1000兆版的，要不然这玩意儿，要不然这个它速度它也不够。啊，这个不够吗？对你要说20兆的，咱说这玩意儿还行够用。50兆的它也能凑合事儿，就是说100兆就不行了。对，100兆它达不到那个速度。现在你用的是就是能用，但就是说达不到那个速度，它不快。达不到那个速度，哎，完另外一个它还老出问题，就是没重启一样的，哎，完叫他不应该给你换一个。就是就买个1000兆的吧。哎，1000兆版的。好哎，你要不然100兆版的，它速度它也达不到那么好。好，谢谢你啊。哎，没事。这你说。刚开始你儿子给我打个电话。啊，对。完事儿了，我说一般就重启个路由器就行。他说怕跟你说不明白。我说那正好我在半路我就来吧。好啊，谢谢你了啊。那行，好了，行，慢走啊。行，好了，行，麻烦你了啊。好了。Hello， 大家好，我是午夜。这3个维修呢都是宽带的维修。第一家呢就是路由器复位了。它这路由器呢是去年新买的路由器，这当时也是我过去给他设置的，但是我设置的时候刚没告诉他怎么设置，我记不住了。这回呢再告诉一遍吧，毕竟是个年轻人，这20来岁设置这个东西应该不费劲。第二家呢就打电话给我报修的时候，我就告诉他重启这个路由器了。不过我估计应该是拔错了，他要是重启对的话，那么我过去的时候就应该是好使的。另外，他那个手机也是没连 WiFi。这安卓有些手机吧，这网络断开之后，它这个 WiFi 也断了。之后网络好使了，它这个 WiFi 还不重新连接。这个可能是设置方面的问题吧，具体我也不太清楚。这第3家呢是年轻人给我打个电话，我让他重启一下路由器，但年轻人没在家呀，他也怕这老爷子整不明白。这当时我也正好在附近干活，得了，我去一趟吧。这老爷子家以前我就去过，我以前也跟老爷子说过怎么重启。可能是这当时出问题的时候，老爷子把这事儿给忘了，直接就找儿子了。这找完儿子之后呢，哎，想起来这重启这事儿了，这就重启一下子，它就好使了。他那路由器呢，这因为拍摄角度的问题吧，你们可能也没看着，他那就是2根天线的那种老路由器。所以说我也建议他就是直接换一台吧。这3家维修呢都挺简单的，不过也是这宽带维修中挺典型的问题。一个是路由器重启，一个是手机没连 WiFi， 一个是重启路由器。这3个问题我平常经常能碰着。这对有些人来说吧都挺简单的，但有些人呢就是不知道。这最基本的简单常识呢还得需要接着普及呀。行了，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我们明天见，拜拜。